好，大家好，我是 Eric。嗯，今天这一期的话，我们来说一个计算机科学和 Python 编程导论的第4课。然后的话，我们主要的内容主要要说的是这个函数。那我们先来这个想几个问题。首先，第一个问题的话，就是我们为什么要在程序中使用这个函数？我们都知道，我们做了这么几期的内容，然后我们的代码的话，包括我们在练习题中所写的代码，全部都是从上到下，然后我们这样排序做下来的代码。然后的话就是，那我们为什么要在程序中用函数呢？我们打个比方说，如果我们在这个，如果我们有一个要求，这个要求的话是我们需要求一个数的平方根，那我们把这个代码写出来了，这个功能实现了，那这样的话，就相当于我们这个功能已经完成了。但是如果到后续这个加功能了，然后还需要求另外一个数的平方根，那这时候的话，那我们怎么办呢？我们只能就是说，把原来我们写的那个求平方根的代码，然后把它剪切复制过来，然后重新把它修改一下，然后这样的话来实现新增的这个要求。那这时候的话，就是我们的代码就会存在一个问题，就是可能就是一个功能，就是它们统一都是求平方根，但是我这一个代码里面，我可能就需要写4、5遍。虽然说我是用这个复制粘贴过来的，但是呢，如果说后期维护了，比方说我们第一个求平方根，我们求的是2，这个求的是4，是吧？那我们第二个求平方根求的是9，我们就这么打个比方。但是后期又改需求了，说我们第一个不求这个4的平方根了，我们要求8的平方根。那这时候的话，嗯，那我们就只能去修改源代码，是不是啊？那这样的话就会非常的麻烦，并且的话，我们有可能我们要改很多地方，因为我们这一段的代码我们复制了好几次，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问题，我们需要改第3个呢，结果我们看错了，我们改成第2个了，那这时候的话，那程序运行的话就会有问题，所以的话，我们需要把我们相同的一些功能点给它抽取出来，分解成这个函数。这样的话，如果我们在以后的话遇到相同的内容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把这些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来调用这个函数。那这样的话，就首先第一点省去了我们复制大量代码的这个动作，并且我们的程序看起来会很整洁。还有就是，如果说后期需要改需求了需要改功能点了，有可能就是说我不需要求平方根了，但是我需要求立方根，那我只需要把我原来的函数内部的东西，函数内部实现的东西，我做一下修改。那这样的话，我整个程序所有的地方都可以通用，也就是说，我只需要修改一处地方就可以了。这就是为什么要用函数。那现在来说一下，就是函数它又是由
什么东西就是哪一部分组成和构成的呢？首先的话，在 Python 中的话，要想创建一个函数，那它需要有一个名称，就是这个函数的名称，是吧？然后的话就是需要有一个关键字，用关键字来标记一下这个函数。那再之后呢，有什么呢？函数会有参数，也就是说，我们可以向这个函数里面去传递一些参数啊，比方说我们刚才说到的这个求平方根，我们要求哪个数的平方根，我们直接把这个数作为参数传递进去，然后这样的话就是，我们的程序就会知道，然后就会求出来我们所传这个参数的平方根。那下面还会有什么呢？它会有一个函数体，也就是说，它会有一个求解的过程，也就是需要我们平常说的一些实现的代码。那再之后会有什么呢？那再之后就是我们把求解已经求出来了，那再之后我们就是需要把我们求解的内容返回过去，把我们求出来的内容告诉这个谁调用了函数，那我们就把这个函数的解的值返回给谁。那这样的话就是整个的这样一个函数。那在函数里面的话，这里面有一个内容就是参数。参数里面的话，在 Python 中，它首先的话，它有关键字参数，也有默认值参数，是吧？关键字参数的话，就是你给这个参数起一个名字，然后的话，它后面可以跟上一些默认的值。那当你调用这个参数的时候，你可以直接给这个关键字的参数进行赋值。那这样的话，它就会指定到这个参数上面去。那这样的话，大体上就是我们说的这些内容，但是内容比较空洞，因为全都是这样讲下来的，我不知道我讲的内容好不好，或者说有没有通俗易懂的这一些内容。那好吧，如果说这个视频中存在什么问题，或者说大家有什么建议的话，我非常欢迎大家能够给我一些建议，给我一些指正。那好吧，今天的内容这一期的内容的话就到这里了，好，感谢大家，再见。